他们在这个赛季初呢，因为雨雨小雨的有伤，所以他们一直都没有再参加比赛。这是他们在本赛季的第一次亮相。他们的短节目音乐，叫做《留一盏灯》。Just a phone call left unanswered had me sparking now. These cigarettes won't stop me wondering where you are. Don't let go. Keep our hope. If you look into the distance, there's a house upon the hill, guiding like a lighthouse. It's a place where you'll be safe to feel our grace, 'cause we've all made mistakes. If you lost your way, I will leave a light on. Well, I will leave a light on.错的，我们也非常高兴他们能够再次回到这个赛场上，战胜年龄包括伤病的这些困难。这个他们所选的一个这个音乐是一个非常抒情的音乐，很适合他们的这个风格。我们看到这是他们的教练韩冰。因为伤病的问题呢，所以他们这个赛季开始的首先是比较晚。他们在赛季开始之后才开始这个节目的编排，所以呢，准备的时间还是比较仓促。而且因为于小雨的这个伤的原因，所以他们其实训练跟之前相比呢，强度也不是说像那么大那么充分。所以我们可以看到，在速度啊各方面，就是他们开场完成的一个后外点冰三周跳，一致性非常的好，有一定的腾空的高度和远度。这是他们的第二个动作。一个有难度进入的捻转三周。
完成的也是非常的好。虽然女伴在下落的这个时候，这是他们的一个失误，这是一个抛的后外三周，因为女伴在空中打开的这个托举。难度的下法，后外螺旋线，这个女伴的姿势包括进入都是非常有特点的。我们来一起期待一下他们的得分。坐在他们旁边的呢，也是他们的教练韩冰，这也是曾经国家队的助理教练。他们最后得到了62.93分，这么好啊！下一个入场的呢是，黑龙江省啊，不选择。